这是一张 B 站网友发过来的显卡，拆出来看看，有几条。一张华硕的 ROG 显卡1070 钛，什么故障？B 站的网友华硕1070机场好好的，然后这个什么我出差啊，在我出差回去和发现屏幕不亮，就是风扇转，不知道什么故障。总体概括一下啊，就是出差回来之后发现屏幕不亮，打开机箱看到显卡风扇转，不知道什么故障。那就按照惯例先测个主机再说。这里的弯曲呢，12伏没问题，3.3复位时钟，然后外接都没问题。好，上电都没问题就可以上电了。来看电流，看风扇狂转，我操，这叫起飞的节奏啊！电流一安，这么疯狂了吗？不知道什么故障，先断电了。哇靠，风扇狂转了，不是不转了。好，上电，电流500多，核心供电有了，显存供电也有了，5伏，1.8、1.0、1.8，所有的供电都没问题，显存供电1.5也没问题啊。但是电流也太小了，什么问题？12伏，这就难搞了啊！既然正面找不到问题，那就反面看看有没有问题。反面有没有乾坤？啊，这里看到了，这些耦合电容全部腐蚀掉了，耦合电容还好，别的地方有没有问题？别的地方好像没有，那就先不管，清理干净补好再说，直接把它们全撸了吧。这些没问题的就不用管了，这个没问题，这个也没问题，这个呢没问题，这个呢好像也没问题，这个呢好像也没问题啊，这个呢这个有问题了，算了，直接拆掉吧，不要了。这里应该没问题吧？没断线吧？应该线应该是没断的。这些都还好，都没有问题。现在来看一下对地值还正不正常？这个2个时钟啊，700多没问题。然后到这一组的话，291，这个291没问题。然后测量这一头正常。这就不正常了啊！这个位置断线了，这个位置断线，然后到这边291没问题，然后到这边，有问题啊！这个呢，这个可以再测量这个，正常，进这里没问题。这个断线，这个也断线，我操！那这边呢？正常，
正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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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这个到这里通的，好，没问题，正常，正常，没问题。然后这个到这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看看断在哪里，不明显的故障，从这里的不同。我操，断在这里吗？断在根部了。断在根部这个。好，的不同，那就这里了。然后这边没问题，这个没问题，这个没问题，这个有问题，那估计也是断在根部。这边也一样。好，好，这里不通，到这里通，这里到这里都不通。好，不通，到这里通。好，现在把这些点给补回去啊，把这个断线的位置补回去。好，应该可以。再测量一下，通不通？通，通不通？通，通不通 ？OK， 先给它封点油再说。固化之后就开始补这些耦合电容。OK， 搞定。把背板装回去，还是直接先测试一下？先测吧，看它能不能亮，能亮再装背板，不能亮继续查。开机。OK， 成功点亮，没问题了啊！关机。现在收尾工作了，把这里清理干净，再补点油，固化一下，防止这些刮皮的氧化腐蚀继续断，再出问题。好，线已经接好了，开启，看屏幕能不能亮。可以亮了。现在风扇它也不狂转了啊，稳的一匹啊。好，驱动已经上来了，简单跑个鲁大师。硬件评测。OK， 跑了多少万？个十百千万10万28万。好了，就到这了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给我点赞，谢谢。